好，谢谢主席啊，请教诸位。诸位请。徐委员好。是，谢谢。现在几乎都在应付短期问题，但是没有远虑，必有近忧。为什么那么重视失业率？一个自由市场，景气循环是正常现象，景气衰退，它就是改革的机会，调整体质的机会，就像感冒一样人啊，不要怕感冒，要检讨为什么会感冒，感冒期间用什么方法、什么态度去处理，所以以后身体健康会变成怎么样？那我们现在该努力的做了很多努力的，已经有失业保险了，也有这个在职训，也有这职业训练了，等等啊。所以在这些这个短期的问题克服上面我们的机制比以前健全多了，而且大家很紧张，为了选票，所以这些不是重大问题啊。那像这个最低工资，很清楚嘛，最低工资只能保障边际工人的待遇嘛，跟他的权益嘛，没办法提高实质的这个工资水准嘛。那现在台湾要的是平均的工资水准啊，当然对弱势要照顾啊，不要让他这个被剥削，造延伸很多社会问题啊。所以变得大家都抢短的，看小的，抓小的，那大的呢，宏观的呢，长远的呢，这是我们问题啊。好的人才，这么好的主委，应付这些短期的小事情，你不是把这个整个劳委会的这个功能啊，不是这个把它这个大材小用了吗？当然啦，凯恩斯也说过啊 ，In the long run, we are dead。你不重视短期，那你以后没有机会了啊。所以现在就这个观念来讲你看行政院主计处所调查的这个寿薪的受雇人员的薪资真实所得回到1999年，那现在劳委会没有做研究。真实薪资回到1999年的整个劳动市场的态势会变成怎么样，以后会怎么发展？跟我们报告，其实对劳工朋友来讲，我自己也觉得其实10年来劳工朋友的薪资几乎都没有涨。那这个东西其实前端的整个台湾的经济产业的政策的部分没有跟着升级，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因素。我刚从韩国回来，我带团去参加世界技能竞赛，我看到韩国的进步我就有点担心，那个担心在于说台湾10年来我们的产业政策几乎都没有升级，没有转型，然后都是劳力密集，都是代工，都没有高的附加价值，所以对劳工朋友来讲，他当然没有办法去有多少的经济成果可以来做一些分享。那你看到发展韩国发展自己的品牌也好，或者说他在整个转型的过程里面对于他们自己本身，譬如说他的游戏的软体等等，或者他的文化创意的部分，他们花了非常多的资本。好，我们不要再谈下去了哈。问题出在哪里？好，我们也是代工，我们都是这样长大的啊。我们台湾经济也是代工长大的啊，那为什么在60年代、70年代一样是代工，但是我们的真实薪资一直提高呢？那为什么到80年代、90年代，尤其90年代以后到现在，为什么我们代工就没有前途了？为什么？很简单啊，中这个新兴国家起来嘛，大陆市场廉价劳工跟我们台湾的劳工产生的最这个严重的竞争嘛。不，跟我们报告应该是说我们的劳动成本其实我们也目前逐渐在垫高嘛，因为我们总不能让劳工朋友维持都只有那么低价的一个薪资水平嘛，所以我们的劳动成本慢慢一定会比东南亚国家比大陆来的高嘛，所以代工的部分，代工的市场，所以问题不在这里了，已经不是我们能够，这些都是表面现象，没有真实了解到它这个这问题的真相，所以你就没办法对症下药。你老是这样谈台湾产业升级，台湾产业早就升级了，是被政府机制把它破坏掉的。我提到啊，我举一个例子啊，我一个朋友叫鼎奇是吧？他做那个自动打钉机嘛，人家那个设计到多精密呢，你要打钉子，
要几磅的力量下去，要多深，嗯，通通清清楚楚呢，哦，而且那速度之快，嗯，你看用手工具在打钉子，打一个钉子几秒钟，嗯，人家是啪啪啪啪啪啪，哦，规划好的，像搬砖一样扶着。所以我说啊，你这个机器，你这样的一个自动打钉机啊，嗯，功能效率这么高，嗯，那都卖给谁啊？嗯，他说台湾都没有人买。好，哦，有最近买的有一个人来买，原来是我当市长说要求有一个工程啊，要他提前完工，所以他就去买了一部，就卖那一部。他的这个世界市场占有率高达60-70%，竟然台湾没有人跟他买。可以提高劳工效率，你劳动生产力不能提高，劳工薪资怎么可以提高呢？那为什么会这样？所以你劳委会跟经济部要去研究啊，如何让这个机械化、自动化照样给厂商有利润，而且啊，要萝卜跟这个棍子要一起来啊！你这个技术不升级，你剥削劳工，我要让你吃到苦头。像这些技术就是经济治理嘛。经济治理嘛，哦 ，governance 嘛，经济治理嘛，我们只有财务管理，没有经济治理啊，哦，把国家当成企业在管理，一定死掉的。为什么没有社会责任呢，啊？没有长远未来的责任呢，啊？所以啊，行政院长不是 CEO 啊，哦 ，CEO 只能当他的幕僚，不要搞错了，因为那是个体。所以这个时候，台湾的问题就在这里，哦，你说企业。当然他国际竞争很激烈啊，他有那个技术水准呢，怎么没有呢？但是他某一方面呢，他不愿意投资啊。为什么一样竞争，我为什么要多花钱？但是你没有跟他鼓励啊，但是鼓励创新研发，你没有鼓励去如何应用优质劳工，那你劳委为什么不讲话了？劳委要跟经济部讲话啊，你在行政院要提出来啊。行政院长没有这种眼光，没有这种学术，没有这种视野，你要给他意见啊，哦，对不对？我用那个好啊！你看人家一秒钟订50支，伊安尼几啊秒才订一支钉啊！啊，你讲伊拼死，当然用外劳啊！为什么戆戆木啊？唔惊拍日啊？好不人道啊！哦，37度的这个高温，在太阳下工作，非常没有人道，你知道吗？当然台湾人受不了啊！但是你用外劳有人道吗？结果你这表面的人道，哦，薪资国内外。哎，本外劳不投工叫人道，但是他的工作环境、工作条件惨不忍睹啊！好，哦，台湾变成这样一个血腥的社会，为什么制度啊？为什么领导啊？好，哦，所以这个给你观念，再来未雨绸缪，台商时代很快就过去，台劳的时代可能就要来临了。你认同不认同？台劳的时代要来临了，台湾吹不透咯。到不了一国国家头路啊！从白领先出去，未来蓝领就要出去的，好，哦，很快的。台湾很惨呐，啊，不应该安那样。所以未来10年是关键呐，啊，什么关键？最后的机会，我们改革，好，哦，就会挽回颓势。未来10年再像过去20年这样混的话，什么混？没有真正好，哦，所谓的远见，没有真正所谓的魄力，没有真正所谓的政治卓见，所以弄出来的。忙得一塌糊涂，谁不忙？现在当总统不好当啊，忙得要死啊！总统府都要接见客人，都要拉票，啊，神圣的总统府、庄严的总统府，变成一个县级事务所啊！啊，安尼咁丢，但是没办法，竞争激烈啊，好，啊，所以造成这样台湾呢，啊，大家都忙成一团，也乱成一团，很辛苦的。所以台商变成台劳的时代，你如何保障台湾的劳工在国外，啊？在境外就业的时候，他的权益、他的待遇、他的人权等等，你怎么去保障？一定没有啊！哦，可能要回去学菲律宾，要回去学印尼，派人到台湾来照顾他们的劳工呢，啊？你现在有没有我们劳委会有没有驻外国的这些帮忙我们台湾劳动力的人？其实台商也很多，台干在中国啊，你们去照顾他，他也是我们的劳动力啊，因为我们的 GNP 也算在内啊，对不对？你告诉我嘛，有没有？跟委员报告，我们现在目前各部会应该都不会有人派出在大陆。对啊，所以你看，好，哦，一块签给啊，一块付出那么代价，那么高的风险，但是咱真正爱，咱家己不要做，不要把握，不要谈判，不要要求。过来，你讲的政府用派遣工，那不用，好，哦，那些人都无操咯。
这种话可以讲吗？这种话可以讲吗？人民听了会觉得怎么样？没有，公文报告我刚才讲的是两个重点，一个重点是目前政府的劳动派遣的解决的方向啊，要离得更清楚一点。两个方法很简单，好，第一个，你派遣公司要管理啊，好，不是派遣工就是注定被剥削啊。如果派遣公司他的薪级制度、他的这个工作保障等等有一套制度的话，他到那里就会，比如说我今天接这行会，明天接这行会，我是派遣工，但是我基本劳工权利跟保障含固定一间公司请都是休想的，固定雇主跟没有固定雇主，结果因为透过派遣公司的整体的跟他保障，结果是一样的。所以你问你重点，你劳委会不是这样推卸责任，而是要管理派遣制度跟派遣工嘛？完全没有推卸责任。我时间了都又喊人哦，这出去就讲话了，太衰了。我真正是爱这台湾呐，我真正是认你方法做这啦，啊，但是真正咱拢不够用心啦。好，所以你足够，你足有能力哦，但是啊，不真正发挥着啦。好，拜托发挥一下好不好？谢谢。好，谢谢。